我想剪断这条留恋，拿钱做我的朋友，还是继续进去啊？你选择。这些钱我是肯定不会拿的。那就是不能再约了。着急，麻烦你高大会长拿起瓶给我送了。小唐，不是我，黄绿，你不是玩笑？对他下面的人啊，时不时就得紧紧皮，什么呢？他们狗仗人势，狐假虎威。怎么的？王爷，王爷，我出警察。别害怕，有我并你撑腰吗？说，是不是有人威胁你？领导，我想辞职。